休闲度假玩水、看海龟的热门景点，小琉球怎么玩？就让宠物队长小蜜蜂带你一起与海龟共游。我是虫虫队长小蜜蜂，我到了小琉球哦。现在入住这里是南洋风情的民宿。那这3天2夜有什么好玩好吃的呢？跟着虫虫队长一起走哦。这次预定小琉球的南洋度假海景庄园，网络上评价4.4颗星，几乎住过的朋友都说赞。抵达时，小蜜蜂就被庄园疗愈的异国氛围所吸引。客房拥有独立海景阳台、景观庭院、夕阳、海景、无边际泳池一次满足。民宿会协助代订船票及机车，当天抵达东港码头，出示证件就能轻松上船哦。抵达时再步行到港口边指定的机车行，就能轻松领取岛上机车，行李也会有专人协助送进民宿哟，真的超赞的。南洋度假海景庄园位在小琉球的北边，靠近美人洞及美人沙滩，周边风景区丰富，但距离热闹的美食街有点距离，是个幽静的唯美庄园，而且是小琉球岛上少数拥有一望无际的海景民宿之一。小琉球是个一年四季都适合旅行的小岛。我们首先前往岛上最著名的景点花瓶石。花瓶岩或称花瓶石，为小琉球最显眼、最著名的地标，位于灵山寺前海岸边，正位于白沙观光港口出入船只的航道旁，目标十分明显。后方这个就是小琉球最有名的地标，叫花瓶岩哦。宠物队长要下去拍张美拍照哦。那里也很多人是浮潜的圣地哦。花瓶岩临近港边，相距仅约短300公尺，因此常成为观光客必游及摄影留念的景点。花瓶岩其实是一块珊瑚礁岩，因地壳隆起作用而抬升于海面上，又因长期受海水差异性侵蚀而形成头大身小的外观，类似花瓶的特殊造型，因此取名为花瓶岩。说到小琉球的地标，花瓶岩绝对是首选，可以说是小琉球最热门的超美 IG 打卡景点，不少浮潜或是潜水的活动都会在这附近下水，相当热闹哦。接下来，小蜜蜂安排小琉球必玩的水上活动。深蓝海域乘着透明独木舟一览海底景色，而且店家还免费拍摄珍贵画面哦。先到店家报到后换装，然后教练会带领大家骑机车来到中澳沙滩。宠物队长参加了谢老板的透明独木舟，等一下去赏夕阳哦。现在这里先上课一下哦。好，那我这边做个教学。在这边我们独木舟的桨叶它有分正反面，分凹的跟凸的。然后这个凹面朝后面。凹面朝后面。没错。就是可以两只手拿一下，我们要练习划桨。好，我讲。好，那我们还有分长边跟短边，刚好长边朝上，或者是有小牙齿的朝下面。教练会现场教学及讲解安全须知，简单学习划桨的基本动作后，即可准备下水咯。玩这个透明的独木舟呢，就可以看到，往远处看就会看到很多那个绿蜥龟哦。我们刚才有看到一只哦。小蜜蜂超幸运。一下子就遇到浮上水面的海龟，其实应该是说小琉球海域海龟真的超多的。
近吗？这个透明的独木舟呢，跟小王队长上次在清水壮雅做的就是比较不一样，因为它透明的，它可以看到海底下的绿蜥龟啦，还有一些鱼类的东西呢。那参加这个谢老板这个一种呢，他们还有出动了空拍机帮我们美拍哦，非常不错的一种体验。下水后，只要掌控安全意识，平衡与控制船只移动的动作，即能轻轻松松享受水上活动的乐趣。独木舟是小琉球最夯的海上活动之一，也是最容易上手且好玩安全的行程，适合各年龄层的朋友来体验。好，队长现在玩了大概1个半小时，现在上岸，基本上独木舟也是非常的好玩哦。小琉球美食餐厅推荐：大福羊肉海鲜店，平价的美味，在地人推荐必吃。记得要先预约定位哦。你看，才晚上7点左右，招牌已经熄灯，不再接客了。早餐是在泳池海景旁的自助吧 buffet， 能在大海边享用早餐，也太幸福了吧！早餐自助吧丰富多样化，有炒米粉、炒青菜、炒海带、炒蛋、德式香肠与炸鸡块、黑糖馒头、可颂、烤吐司、咖啡、稀饭。蒸蛋，不是炒蛋。精致餐食搭配美景，超赞的。现在是早晨10点钟，小龙队长到小海龟浮潜来报道，等一下要玩 SUP 还有浮潜的活动哦，看看可以看到小海龟哦。小龙队长要出发来去 SUP 跟浮潜2合1哦。换好装备后，再次来到中澳沙滩，来到小琉球 SUP 绝对是超好玩、超推荐的首选。步快，两边的消波块都不要接近，它也不要滑了，但是距离稍微近一点。这样子要拍照会比较好拍照。你要想一下，你滑多远出去，你等下就滑多远回来，会很累。OK， 好。那我们等一下拿奖的时候有没有我们先拿奖？然后把这个纽扣打开。1人1板的 SUP 站立式桨板体验，新手也能轻松驾驭。SUP 可以坐着滑、趴着滑、站着滑，无论儿童或成人都适合。而且教练都会很认真的帮忙拍照，让你在小琉球留下最美好的回忆。在湛蓝的大海上，畅快的体验立式划桨的乐趣，顺便欣赏蔚蓝天空下的小岛风貌及美景。小琉球拥有得天独厚的自然景观与清澈海水。认识小琉球海洋最好的方式，就是透过浮潜，近距离地观看鱼群、海龟等海洋生物。你看，海龟就在身旁，近距离观赏海龟觅食的可爱画面。这种连游泳都不会的旅客，也能轻松体验。在小琉球浮潜看海龟的感动，小蜜蜂有着多次的浮潜经验，但海龟就在身旁，还真是头一回。小琉球的生态环境，在许多海洋志工队与相关单位努力下，近海珊瑚礁上的废弃渔网与废弃物都已经被清除，这里的生态环境逐渐的修复中，也慢慢回到了原本样貌的丰富的海洋世界。而小琉球周围也因为生长着许多绿蜥龟喜欢吃的海藻与海草，使得世界上7种海龟之一的绿蜥龟特别喜欢这里的环境。小队长刚才看到的海龟有3只，都很大只哦。那我们就是要保护它们，所以不触摸它们哦，让它们在这个很美丽的海洋。接着来到爱玩客推荐小琉球必吃的特色小吃蜂巢虾。蜂
蜂巢虾名店一进门就被墙壁天花板上满满的签名所震撼，看来绝大部分旅客都是有备而来啦。来小琉球一定要到高记在地小吃点这个蜂巢虾，这个不是面线煎哦，它是海鲜的一种饼。淡淡的蛋香，里面还有几只小虾子，满满的虾子哦。蜂巢虾就是将鲜虾剥壳裹粉油炸，起锅前将鸭蛋打匀，用滤网筛下滴进油锅，蛋液拉湿变成漂亮的蜂巢形状蛋酥。小琉球最新最夯必拍景点，外墙上居然有一只巨型海龟，真的超级吸睛。爆萌的海龟爱玉，好吃又好拍。小本爱玉小琉球旗舰店。好，队长，现在到了小本爱玉，来品尝一下这里的柠檬爱玉冰，还有柠檬水果爱玉冰哦。两个我都点，非常好吃。然后呢，因为它上面都有这个小琉球这个海龟的造型、绿蜥龟的造型，所以很多人都会来尝试这个小本爱玉冰哦。这个海龟造型的爱玉冰太可爱了，真的，怎么跟它下手呢？那我就先从它的底拱下去喽。Q Q 的哎！无论外观或用餐环境都很用心设计。来小琉球没来这里限定的海龟爱玉，真的就白来了。小蜜蜂推荐给大家。小琉球是台湾水肺潜水的天堂，借由潜水方式，近距离地观看鱼群、海龟等海洋生物。我们来到珊瑚渔港，欣赏海底世界的缤纷活力，是认识小琉球的最佳方式。教练会先教几个在海里会比的手势，处理耳压不平衡的方法，面镜排水与调节器排水的这3个动作。只要学会这3项技能，其他的都交给教练就是了。下水后一定会超级惊讶，但千万要记得，不要随便乱摸，只用眼睛看，这是保护海洋生物的守则。我们已经擅自闯入他们的生活圈，但还是得用最低姿态的方式出现和消失，不要干扰他们觅食生活。随行会有水底摄影师，全程拍照及摄影服务，为我们留下宝贵的画面，真的超贴心。纯净的海洋生态，想遇不到海龟都很难。水肺潜水是完全不需要会游泳的。水肺潜水是运用装备来达到前所未有的体验。大海中最美的海景，约在深度10到12公尺之间。利用水肺潜水，可在大海中以更宽阔的角度体验海底世界之美。这次虫虫队长的体验潜水费用是每人2000元。小琉球的海水平均温度为25度以上，温暖又清澈的海里拥有多种珊瑚礁、热带鱼、魔鬼海胆、绿蜥龟，海洋生态丰富，是一年四季皆可潜水的圣地，也是最方便抵达的外岛。你可以在人生第一次的海洋实习过程中，同时拥有绝佳的潜水经验。来到小琉球，一定要试试潜水体验，因为真的太美了，保证你一次就会爱上它。虫虫队长玩得好开心呀！海龟们再见喽！小琉球的潜水就是不一样，因为这里有海龟可以看，好多哦。我有去兰屿，还有2月份有去长滩岛。所以我去长滩岛的时候，它的能见度超高，比这里差很多。可是兰屿应该很干净吧？因为很干净。小琉球烧烤吃到饱，店家非常多。这间5点烧烤是民宿配合的，费用已包含在住宿费中。网络上评价也很高，而且距离民宿只有200公尺，走路就可以到了。鱿鱼、牡蛎、白虾、鲷鱼下巴、鸡肉、猪肉、牛肉等各式肉品，
各式各样的蔬菜种类算很多，还有甜点、冰淇淋无限供应。今天晚餐，可能队长在5点烧烤，吃这个现烤的牛肉哦。哦，这个猪油是说来滑一滑才不会超会搭。5点烧烤的用餐时间是2个小时哦。这个饮料都是免费，只有我们这个啤酒是要自己自费的哦。那我们就开始大快朵颐哦。环境上不仅有遮蔽式座位区、用餐区、食材区都整理得相当干净。介绍另一种小琉球美食——红妈妈早餐店。拥有35年历史的小琉球古早味早餐店，人气餐点有琉球粿、油葱条、冰室包、香肠蛙粿等，都是很多人推荐必吃的。小琉球很多民宿附的早餐就是跟红妈妈配合的，假日来访基本上都要排上半小时左右。环岛不用30分钟的小岛，却是人气的观光胜地。首先来走访第一站美人洞。早安，宠物队长在小琉球的第3天要来朝圣这里的景点。这里是美人洞，那宠物队长购了1票玩到底，那1张票是1个人是120块钱。那他可以去参观3个地方，一个是美人洞，还有山寨沟，还有乌鬼洞哦。来，我们来去看看喽。有着奇岩怪石与美丽风景的美人洞，是天然形成的珊瑚礁岩洞。这里要小心头哦。琉球乡公所在西元1975年以公共造产方式辟建，成为现在的美人洞步道。哦，这洞穴真的很小哎，要慢慢的钻出来。这里有天外天，天外天。这里就是蝙蝠洞哦，里面还有隧道可以走进去哦。小洞穴。走出蝙蝠洞哦，可是我没有看到蝙蝠哎。有算算看吗？美人洞步道沿途共有13景哦。这里面那个仙人洞里面的洞中洞，那你看这里面这很像武侠片里面人家在拍片的地方情景哦。那里有仙人泉，但是不知道可以饮用吗？小琉球新景点鹿林梅花鹿园区，不仅可以近距离跟梅花鹿互动，而且还可以喂食小鹿斑比。园区票价全票是250元，儿童票50元。温驯又可爱的梅花鹿也非常亲人，这里的环境干净，没什么臭味。来小琉球鹿林梅花鹿园区，让小鹿斑比包围你。但梅花鹿好像太热情了，宠物队长有点怕怕。我看还是到小鹿斑比区比较适合我。宠物队长还是来去黑漆的，找小鹿比较，感觉比较没那么恐怖吧。进来喽，这里的鹿比较小只。小鹿斑比好喜欢吃红萝卜，只要看到你手上有食物，都会一起包围你，近距离地喂食、拍照，亲近热情的梅花鹿，享受零距离的互动。我没了啦，给你，我不给你啦。哎，虫虫队长啊，你别跑，我还要吃。它都是有效的，但是还是饲料它们比较，现在这里是山猪沟。山猪沟位于琉球屿西边，是断崖所形成的一处山沟。这里是1000天哦。山猪沟是岛上保留最完整的原始直巷地区，步道总长400公尺，沿途平缓好走，又有绿荫遮蔽，沿途有老榕树、礁岩石洞、观海平台等景点。
我现在在买海龟冰棒，那我选了一只是那个绿色的。问老板娘，她说是隐藏版哦，口味要自己品尝哦。那个闯龙队长现在到这个山寨沟这边的那个贩卖部呢，这里有卖海龟冰棒哦。闯龙队长也有留意到，这个是很当地的海龟冰棒，这个是隐藏版哦。我试看是什么口味。是海藻还是抹茶？好像是抹茶哎。好吃。踏上过小琉球的游客，大概或多或少都听过位于这座小岛西南侧的乌鬼洞。乌鬼洞是座珊瑚礁岩洞。从队长现在到了乌鬼洞的入口哦，那现在带大家进去走一圈哦。你看，它里面的那个岩石每一块都是非常的矮。我们都有这样，地非常的乌鬼洞洞穴的构造曲折蜿蜒，景致奇异，一不小心就容易迷失在走不完的岩洞中。不过乌鬼洞之所以这么受观光客的欢迎，或许跟自然景观的关系不大，此地的各种禁忌传闻，各种刺激人心的鬼故事才真正关键。这步阶还蛮多的，所以还是要有点脚力才有办法走完全程的。这个，要2个。我们队长刚爬完乌鬼洞，然后来点一碗这里当地有名的，叫做乌鬼桑葚冰。然后老板特别打卡帮我们加料哦，芒果超赞的，收缸才3天而已。酸溜的。接着我们来去坐拥厚实群礁第1排，欣赏无敌海景，吃美人鱼冰淇淋。网红打卡景点海藻冰，由于店面位于巷子里，巷子口有着废铁制成的小招牌。从队长现在到海藻冰，要来品尝这里很有名的，它是有海龟蛋糕的冰淇淋，很好吃哦。然后顺便来这里看一下海风景美景哦。位于厚实渔澳旁的海藻冰，有着得天独厚的海岸线好景。坐在露台座位，吃着店家特制的冰淇淋，还有可爱的美人鱼造型。吃之前都一定要搭配着海景，来张让人羡慕的 IG 打卡照。龙队长点了一个焦糖布丁，是这里非常的很经典的口味。那你看上面还有一个美人鱼的尾巴，还有一只巧克力海龟，来品尝看看。还有这里无敌超赞的美景哦，海景哎！玛格丽特口味的披萨。海风吹拂真的好舒服，像是来到冲绳海边小店，度假就是要这么享受的。3天行程进入尾声，当然要带点伴手礼。小蜜蜂推荐何家手工麻花卷，这是何家的麻花卷，没有推荐的，来试试看。何家手工麻花卷每日限量纯手工制作，有3种系列，共16种口味。甜的、咸的都有，每一包都是用密封夹链袋，以方便收纳。最后上船前来朝圣小琉球才有的海龟烧鸡蛋糕。现在来买这个小琉球的海龟烧，这里有很多种口味哦，大家看。那小龙队长点的是原味跟奶油口味的哦，各一包。海龟烧共有8种口味，现点现做，超美味。哇，很美味、热腾腾的海龟烧，可爱吗？好了，闯龙队长已经完成3天2夜的小琉球之旅。这一趟的旅行呢，闯龙队长是因为之前来都没有看到海龟，所以这次呢是为了来寻龟记的。但是看到很多海龟，生态之美，然后还有一些水上活动都很好玩哦。还有介绍一些美食、冰淇淋、冰店都非常好吃哦。介绍给大家朋友，有空可以有机会来小琉球玩哦。
虫虫队长小蜜蜂，今天到了台湾的，根本是台湾，不对。早晨起床，早晨在这个海岸线第一排享用是什么？够了，一票玩到底的那个票哦，然后他可以去那个乌岩洞，还有不是无岩洞，是乌鬼洞。现在我在美人洞买了一票玩到底，可以到乌鬼岩。希望大家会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按赞、订阅和分享，还有记得开启小铃铛哦。春风啪啪走，我们下次见哟。